据媒体报道，8月12日，易烊千玺工作室发出声明，宣布与纪梵希解约，表示易烊千玺工作室以及易烊千玺先生始终坚持一个中国原则，坚决维护国家主权与领土完整。纪梵希美妆属于 LVMH 集团，是独立的美妆品牌，不属于纪梵希。即便如此，易烊千玺依然选择了解约，政治立场鲜明，有魄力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